好，什么票？哦，哎，票，OK，好。Imposing，OK，impose，先讲动词 impose 什么意思？Impose，I-M-P-O-S-E，你们知道 impose 什么意思？你们知道？OK，这个东西，比如说我们要实施，我们要把这个事情强迫它推行，我们要强化一件什么事情？我们要加强我们现在的农业什么发展，所以我们要特别 impose 强化、强制推行一件某件事情，这个叫 impose。OK，强化的、特别加强来做某件事情叫 impose。如果这个地方用 ing，一个东西是 imposing 的话。那个给你的感受，它是一个形容词，imposing，OK？Imposing、okay? 是在这里的用法，就是说它让我们，给我们记忆一下好吗？哎，我们静音哈，OK，好，OK，这个 imposing，OK，、okay? 指的是指它的气势非常的强大，让人觉得怎么样，印象非常深刻。或者是指建筑物的时候，指这个东西非常雄伟壮观、气宇不凡，叫 imposing。人也可以讲 imposing。哇，他一站到我面前来，哇，就被他震慑住了，他的气质非常不一样，风度翩翩，特别特别不一样。这就是 imposing。imposing 强调的就是让你眼睛一震，你都。没有办法把你的目光抽开，所以令人印象非常极其的深刻，叫 imposing。OK，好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哈。OK，好，下面讲这个 appeal。OK，好，appeal 是什么意思吗？有没有人知道什么意思？什么惊意思？讶吗？Be appalled，它是一个过去式，对不对？Be appalled 指的是非常的震惊，可是这个震惊是什么意思？是好的还是不好的？什么意不思好。？Appalled 有的时候是让人反感的。OK，我举例来讲，我到他家的厨房一看，Wow。那个是他家的厨房，appalled me。那你觉得是怎么样？干净整洁，让我觉得很惊讶吗？是吗？太脏乱差。太脏乱，太差，太恶心了。那个 appalled，I'm appalled。所以这个 appalled 都不是好的事情，OK？所以震惊，而且有反感的意思叫 be appalled。OK，好。这个殿现在讲，and though this temple，我们在讲圣殿，虽然这么令人印象深刻，它肯定是高大雄壮威武，对吧？用了那么多金光闪闪，都包金包银的，是吧？所有经过那里的人 will be appalled and say，所有的人都会非常惊讶。OK，这句哈，21节接在20节后面。不，你就能理解。首先，20节讲的是，如果我们不做的时候，这个圣殿已经成为笑谈，人家嘲讽的对象。好，嘲讽。接下来接着讲，就是说，虽然你的圣殿盖得如此令人深刻，但是你们都去拜别的神，是吧？所有经过这里的人，他们会非常的惊讶，OK？因为已经成为嘲讽的对象了，他们会这样说。OK，这就是嘲讽的内容了。Why has the Lord done such a thing to this land？为什么神要对这块土地这样做？为什么要对这个圣殿这样做呢？你觉得这些人难道心里不清楚吗？清不清楚？问的人不清楚吗？其实问的人心里都有数，对不对？你花了这么大的价码，这么多的钱。经过这么多年的准备，20年才盖起来，你这可能这中间动员多少能工巧匠，多少的人员投资，20年去盖一个圣殿，怎么耶和华为什么就不要这个地方？他弃绝这个圣殿呢？他为什么要对这个圣殿这样呢？他为什么要对这块土地这样呢？
哦，因为前面还讲了耶和华会降下各种的灾难，是不是？什么蝗虫啦、啊，什么东西疫病啦、啊，都来了。啊，那这些人就会很惊讶，这个惊讶是反感的惊讶，很震惊。OK。